小凯来到河边就开始钓鱼了。他是一个非常勤快的人，尽管小凯坐着，他的双眼始终忙碌着，不停四处扫描。很快，小凯分享，又有鱼儿咬钩了。小凯用力拉扯着鱼线，一条条大小不一的鱼儿被他陆续钓起。他乐此不疲地收获着，脸上洋溢着满足的笑容。不久后，小凯注意到鱼线的剧烈晃动，他猛地一拉，竟钓起了一条硕大的鲶鱼。他小心翼翼地将鲶鱼抱起，用手紧紧按住，然后将其装进了网袋里。小凯钓够了鱼，便失去了继续垂钓的兴趣。于是他收起鱼线，心血来潮之下，竟将剩余的蚯蚓也一股脑地倒进了水里。随后，他背起小背篓，匆匆踏上了前往市场的路。那条熟悉的公路上，小凯提着盆和秤，先把背篓放到一旁。小凯今天的收获被他倒进了盆里，然后他席地而坐，静候着叔叔阿姨们的到来。不一会儿，有位阿姨走了过来，小凯连忙起身，向一位路过的阿婆推销起自己的鱼来。他说：“阿婆，买我的鱼吧，我给您算便宜点。您是长辈吗？”说着，他挑了2条罗非鱼装进袋子。因为小凯和街坊邻居都很熟，所以他刚拿出鱼来，就有人过来买了。没过多久，一位叔叔也拿着袋子过来。小凯麻利地将一条大鱼装进袋子里递给他。后来又有一位阿姨买走了1条鱼。今天的鱼数量不多，很快就只剩下最后1条了。等了许久，终于来了一个小哥，把剩下的那条鱼也买走了。于是小凯得以提前收工，回家去喂养他的鸡群。那么今天小凯还会拿出什么来卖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清晨，小凯忙碌于家中，悉心照料他的鸡群。自从肩负起这群家禽的养育之责，他深感压力倍增，因而更加卖力地赚取生活所需。喂完鸡群，他背上小背篓，决心前往山间采摘青菜，以期在青菜尚嫩时将它们售出。他缓缓踏上山坡，四周环境幽静而美丽，令人心旷神怡。经过一段跋涉，小凯终于抵达了他的菜地。他弯下腰，熟练地拔起一颗颗鲜嫩的青菜，随后去掉菜头，以便售卖。这些青菜都是他在捕鱼或做其他工作之余辛勤耕耘所得，真正体现了自给自足的生活理念。在烈日下，小凯不辞辛劳地采摘着青菜。采摘完毕后，他想到家中鸡群数量众多，便砍下一棵芭蕉树，打算用来搅拌玉米。尽管芭蕉树对年仅10岁的小凯来说相当沉重，但想到家中的生计，他顿时觉得浑身充满力量，满怀希望与憧憬。回到家后，小凯顾不上休息，立刻拿起秤和袋子，匆匆出发去售卖青菜。经过一段路程，他来到了熟悉的公路旁，迅速摆好摊位。不久，便有顾客陆续前来询问购买。一位大哥毫不犹豫地买了一些青菜，小凯的屋主也过来捧场，买了一大袋回去做酸菜。小凯则慷慨地免去了他的费用。随后，又有一位阿姨买了一些青菜。他们都知道这些未洒水的青菜新鲜耐放，所以都愿意多买一些回去。没过多久，一个中年大叔走了过来，小凯仅以2元的价格就把手头所有的青菜脱手了。卖完青菜后，小凯背起背篓踏上了归途，疲惫不堪的终于抵达了家门。
一回到家，家中豢养的动物们便热情地围了上来，显然是饿坏了。小凯见状，没有片刻歇息，立刻操起小板，开始处理芭蕉树。他将芭蕉树切成片，剁成丝，用以搅拌喂食家中的鸡群。小凯的勤勉与自立在此刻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其实，若非家中禽畜众多，生活压力沉重，他也不必在玉米中加入芭蕉。小凯砍下半棵芭蕉树后，取出一个盆子，只需添加少许玉米，便能与芭蕉叶混合搅拌。这样一来，小凯便能节省下一笔不小的开支。这便是小凯那平凡而又不平凡的一天。清晨，小凯提着鱼笼，兴致勃勃地来到河边。他是个乐观向上的少年，总是以积极的态度面对生活。河水湍急，他已迫不及待地走向河的另一侧。他轻轻放下小背篓，因为之前已经探明了这里的水性，他信心满满地踏入河中，用手比划了一下河里的位置，然后便开始搬动石头，准备筑起一道石坝。小凯不辞劳苦地搬运着石头，将它们一一丢弃在一旁。幸运的是，这里的石头并不算太大，他搬运起来并不费力。随着天色渐暗，石坝的弧形轮廓逐渐显现出来，他竟凭借一己之力，在整条河上筑起了一道石坝。他满意的用手比划了一下，脑海中闪现出一个新的主意。他捡起一根竹子，将其砍断后带入河中。紧接着，他又捡起一块石头，用力将竹子垂入河中。尽管衣服已被河水湿透，但他却毫不在意，只想将手头的事情做到最好。竹子被牢牢地垂入河中后，小凯取出了鱼笼。他小心翼翼地将鱼笼放置在合适的位置，然后用石头将其压住，以确保鱼笼不会被河水冲走。他反复确认鱼笼的位置，直到确保其稳固无误。夜幕降临，小凯背着小背篓踏上了背屯。他打算先回家换身衣服，吃顿饱饭，明天再战。第二天一大早，他便迫不及待地背着小背篓，拿着盆来到了河边。他连小背篓都没来得及脱下，就径直走向河中，开始搬动昨天放置的石头。当他将鱼笼从河中取出时，发现里面竟然有鱼。他激动地将鱼笼提到岸边，然后继续去收另外的鱼笼。经过一番努力，他终于将所有的鱼笼都收了起来。他将鱼笼里的鱼一一倒入盆中，第一个鱼笼就收获了半盆的鱼。虽然鱼的个头不大，但数量却相当可观。第二个鱼笼里更是有一条硕大的大鲶鱼，让他惊喜不已。